你们可想过云端上的部落是什么样子货？只知道追着那些新盖好的建设、人造的景色，一窝蜂的聚集，突然的散去，就像是蜜蜂没来由的死去。台湾最美的其实就是风景，你说是人品，我死都不相信。真正走进森林，你才会发现那些天空的步道都是巨大的垃圾。身在创造世界的时候那么美好，还光着脚来到台湾，发现巨大的高跟鞋还不合脚。原来他们只想收个门票，想大干一票。钢筋水泥能带来的只有白与黑，保持自然的样貌才是真正的翡翠。我不是护树盟，但是我想说，哪一种为当地带来的福利比较多？门票收入你们带走，环境牺牲我们承受，地方总是要建设的惯化真让人受够。大家都爱好大自然，想看一看它的壮观，却不敢踏入森林，而远远地站在水泥步道上看。但我相信这只是盲目，不是惧怕。距离如此的遥远，像是动物关在木栅，好像一切非常危险都在山壁的边缘。拍拍照片打卡上传，殊不知那是我们被圈养的刻板行为。其实真正阻碍自己的就是自己，建造一个框架把自己关住，用手机欣赏风景把眼睛蒙住，透过别人的回应获得满足。满山满谷的人让人觉得烦闷，这些观光建设污染你的六根，一张照片背后藏着多少空虚的人生。你可知道吊桥背后代表着什么意义？你可知道一座停车场掩埋多少生命？我们要的不只是无脑涌入的蜂群，我们要的是真正蕴含知识的花蜜。所以我说，来场生态旅游 Just like the chill you know。 现代人太过匆忙，跟社区的居民一起走走，可能是个部落，可能是个巷口，但那都没差，对吧？真正踏入泥土，坐在森林里，看着水泥步道上的难民，叫他们跟着我们一起了解当地，了解文化，听听故事，获得知识，不曾有过的生活方式，让我们用身体去亲身体验一次。 Peace。